燕青，燕青在找你啊！你必须帮我，帮我！我帮你，我帮你，我帮你！你说清楚，我怎么帮你啊？那东西是不是跟苍狼部落有关？你说话呀！你说话呀！你说呀！二哥，你别逼他了。昨天晚上你那个入眠术之所以能这么成功，全得靠我啊！你想根除你的多魂症，少了我还真不行。你摸还是不摸呀？你骗我，你个混蛋！